来去 Selena。我刚好像看到有人在说，里面有一个小女孩，没关系吗？看起来是有支线任务哦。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千禧塔，原来就是这里啊！我要不要带个武器过去啊？可是说武器我要带什么？算了，就不要拿，直接去找他吧。这是往这边进去吗？嗯，不是。我要怎么到千禧塔？哦，原来走到这里就可以了。そこの気流ちゃん、止まりなさい。お。盘查，盘查不会叫你気流ちゃん吗？cosplay， 难。你不是大哥吗？吓到了吧？真岛主正在巡逻，为什么你可以穿着这样子在巡逻？有打算给色情影片感觉就是在偷吃豆腐啊。所以如果有带的话，就可以跟他打架的意思吗？哎呀，这样有点可惜耶！这样我想要重新读取一下记录，去哪里拿？肮脏的街友，支线任务吗？喂，看你很冷的样子。破在哪里啊？我看不到。所以这意思就是要我去帮他买一件外套嘛。哦，唐吉诃德会不会可以买得到小刀啊？好，我们来去唐吉诃德看一下，也许还可以帮这一位街友买一件外套之类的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小混混也敢过来？出来！出来！哇，这个踹人真的是超有爽快感的。又遇到不良少年。踩！这三个倒在这里，你还敢过来跟我拉客啊？
真是不怕死。唐吉诃德，抱歉抱歉，这又是怎样？又是支线任务吗？我以为是那个给人感觉很差的女子。嗯，你很会打架吗？你喜欢篮球吗？保镖。好啊。最近有几个恶劣的男的，每天都待在这里，让我很伤脑筋。啊，痴汉就是了。嗯哼。童生人那么好，一定会答应的。就是要我自己选，好吧，我帮忙吧。为难，就麻烦你帮忙了。什么时候会来呢？那你还站在门口等他们？该不会是真岛老大吧？不是，看起来是很普通的欧桑。哎，所以要我一打四吗？喂，啊，听说你们在这家店很放肆嘛？你谁啊？是又怎样？店里的女生很困扰啊，不要再来了。混混老大，不想被打就给我滚一边去。我只再说一次啊，女生很困扰，不要再来了。哦，你他妈的想自杀啊？好啊，那就如你所愿，打断你两三根肋骨。跑到巷子里来，来啊来啊来啊！这个好像很适合用火爆浪子。我拿机车砸你们！哎呦！哎，你把我脚踏车用掉了，踩你鼻子！哎呀呀呀呀！耶！哎，没了。场景又回到人家店门口，瞬移吗？怎样，学乖了吗？嗯啊，你到底什么人？跟维奈有什么关系？是维奈的老公，维奈的男朋友，这家店的保镖。既然要保护他的话，那就讲老公的话，对方应该知难而退吧。哎，等一下，会不会打的那一个人其实才是他正牌的老公之类的。好，选老公好了。哎，原来我从一开始就输了。就是这样，谁要在这种店啊，一堆烂货。可以，太好了，这样子警告过，我想他再也不会来这家店了。不用放心上。什么？该不是酒吧？意大利制围巾。
我帮你打架，你只送我围巾。好吧，今天只有5000，所以围巾可以围吗？很受欢迎的礼品，就只是礼品哦。因为我可以马上围起来。哎，可惜了。唐吉诃德来了，我来买。所以你们有卖刀子吗？哇，天啊，好挤哦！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购物，我要买个刀子。我这里是卖饮料，酱油拉面，看起来好好吃的样子。西西雷蒙，木材，绅士伞，这该不会是真岛一开始拿来编人的那个伞吧？棒球衬衫，皮革腰带，哎，没有卖刀子啊。哎，他买这个是真的可以换上去吗？天哪，唐吉诃德没在卖，那是哪一间店？超商会卖刀子吗？哎呦，抱歉抱歉。哎，从情侣中间穿过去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。ATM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什么十年后还在播一样的歌？木内便当。哎、欸，你们卖的东西怎么跟唐吉诃德差不多啊？炸鸡啊！哪边才会有卖刀子呢？我们是洗面。哎、欸，怎么了？有支线任务吗？哦，攀谈50次成功了。哦，忘了戴眼镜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你不是藏仪社的那一位吗？啊、眼镜啊！啊，就是一直用丢东西的那个藏仪社的啊。哎、欸，谁啊谁啊？我们还在讨打是不是？他刚才说那句台语是说他看不爽我的眼神，这样你们也要打架？这什么理由？你们小混混啊！喂！就藏仪社那一个，他会。东西就是望来望去嘛，所以这次是忘记戴眼镜了。忘在公司，啊，你公司在哪里啊？天哪，这眼镜忘了拿，然后还要我去帮你拿眼镜。啊，哪时候得到了眼镜就拿来给他吧。哦，我懂了，所以。可能我要解决某一个事件，然后会获得眼镜，就像我刚才获得的围巾一样。所以我现在这个围巾可能是要在某一个事件触发的时候再送出去。先不管，我还是先去买刀子。抱歉，抱歉啊。啊，他是要外套，不是要围巾。嗯，我开始懂了。F 罩杯的价格，这是什么支线任务？私知りません。勝手なこと言わないでよ。那你干嘛躲在我后面呢、啊？いいからこっち置いてって。我不想惹麻烦呢、啊。
嫌です。这条街怎么到处都是色狼、啊、死黑道，讲这种话会被打死吧。果然そんなんでビビると思ってんのか。消えなさいよこの酔っ払い。くそ、知るか、ナンパス。还好不用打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あの親父超しつこくって。あ、私マイって言います。ほうほうほう。你衣服先穿好吗？すぐそこにいいお店があるんです。お礼に一杯おごらせてもらえませんか？不用了，我觉得不要，这感觉等下又被仙人跳。気にすることはない。そうですか。あの、気が変わったらまた声かけてくださいね。待ってますから。啊？他还等我？就逼我一定要选另外一个选项啊！然后他就突然站在这里等我，哎！可是我还是很在意，虽然我很想去买刀子，算了。気が変わりました。お店すぐそこなんです。行きましょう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行こうか。F 罩杯的价格，所以是很贵的意思吗？哇，天哪，他还把外套给脱了。然后这个酒保看起来好壮啊！ここ、私の行きつけの店なんです。お兄さんにも気に入ってもらえるといいですけど。你这样，我眼睛不知道要看哪里呀、啊。男の人に甘えちゃうんですよね。啊。だから。気をつけるようにはしてるんですけど、お兄さんみたいな人とだったら安心して飲めちゃうかも。我知道刚才被我赶跑的那个人发生了什么事了。男はやっぱり強くなきゃダメだと思うんです。その点、お兄さんは凄みもあるし、ワイルドだし、なんか好きになっちゃいそう。你妈应该不吃这一套吧？お兄さんは。マイのことどう思います？很可爱啊，迷上我可是会引火上身的哦。才刚见面还不清楚呢。讲老实话好了。まだ会ったばかりだ。よくわからんな。だったらもう少しお互いによく知り合うべきですよね。マイのこと。お兄さんにもっともっと知ってもらいたいな。这是什么、啊？隅々まで、ね。嗯。啊，这酒保一定在酒里面偷下了什么东西。遠慮しないでね。前のおごり、乾杯しよう。二人の暑い夜に。啊！我刚才应该先记录的。我觉得这个喝下去一定有问题，我觉得还是不要喝好了。今は飲む気分じゃないんだ。え、どうして？マイと乾杯してくれないの？这个喝下去，我担心我身上十几万就不见了。女の子を泣かしちゃいけないんじゃねえのか。哦。ここで飲まねえのは男じゃねえな。这一组的、啊、一伙的人嘛。マイと乾杯しよう。欸，一直逼我喝，我就是不想喝。今は飲む気分じゃないんだ。おい、お客さん、こっちもボランティアじゃねえんだ。は？飲みに来たんじゃねえのか？给我柳橙汁好吗？ねえ、お兄さん、マスターもこう言ってるし、乾杯しよう。这个摄影师脸很故意啊，我就说不喝啦。飲まないと言ったろ。どうしても飲まないってのかい？あ、要打架是吗？睡眠薬入りだな。この水割り。对啊。どうしたの、お兄さん？客を眠らせてぼってくる。マグロって言ったか。古い手だ。人聞きの悪いこと言うね。この女もグルだ。さっきの酔っ払いも。哦，なかなか手が込んだ。原来刚才醉汉也是啊。あんまりわけわかんないこと言って。
てると。なんだってんだ。ん、ああ、あんま荒っぽいのは趣味じゃねえんだけどな。比起你们那个酒保看起来比较壮。やっちゃおう。上等だ。哈哈，来吧来吧来吧。还好我没有选择要喝那个酒，我就知道一定有问题。但是选了的话会有什么剧情，我也蛮想知道的。我看等一下我可以再重新读一次记录，再试一次。踩！我就来踩人家鼻子了！哇哇哇哇哇！踩鼻子！酒吧老板是吧？Julia！啊！勘弁してくれ。长那么粗壮，结果只是假的。口ほどにもねえな。はい。詐称ですが、ご迷惑料ということで。嗯？多少啊？10万元。好多哦。勘弁していただけないでしょうか。啊，是看在十万元的份上。いいだろう。それじゃあ、俺たちはこれで。如果選辦不到的話會怎樣？すいませんでした。啊哈。下次不要再犯啦。啊，感覺好危險哦。好，我再記錄一下。哎呦，突然多好多能力格可以点。提升攻击力，终于啊。再来多增加一些血。热血动作，我想多学一点，不然我一直在踩人家鼻子。怎样才会学到新动作啊？快攻手的动作，都在这一排。它也是有分的，所以我要快攻手的话，我就要先往这个方向走比较好。这里也有一个，拳王真传，这感觉好像很厉害。先来学那一招好了。哇，要10哦。所以我要去那边买东西哦，能够满足各种兴趣的店家，那应该就是这里了。满足各种兴趣，所以应该刀子啊、枪啊，应该买得到吧？所以是这里。欸，等一下，这看起来是卖。原来满足各种兴趣是指这方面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啊，美少女的堕落，居照杯护士性骚。啊，不需要啊，我以为是卖刀子的。
这客人请不要来泼冷水啊。等一下，买这个是要干嘛？我是要买刀子啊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我们来看买一下，然后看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好了。太丢脸了吧，要在柜台讲这种话，没有听过。我要笑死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好吧，那来一个美少女的堕落好了。美少女的堕落有吗？啊、就什么都没嘛，真是的，我真的会笑死。其实我还是找不到哪里有在卖刀，我还是来到这个 M 超商看看好了。你们不要跟我说你们卖的东西跟那些肉松跟唐吉柯达都一样，都一样啊。因为是卖 BOSS 黑咖啡桑多里的乌龙茶，然后 CC Lemon， 所以刀子其实不是在商店买之类的，那我去哪里拿？为了一把刀子，然后解了这么多支线任务，不要烦我 ，Sega， 来进去 Sega 看一下。有没有刀子？交谈。哦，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一百次。夹娃娃机内的奖品。夹娃娃机有什么奖品？有刀子吗？哎、欸，我刚刚旁边有那个哎，利亚快打。夹娃娃机在哪？这里。观看。五。300块玩三次，要来夹看看吗？来夹一次吧。横に移動だよ。向右移动怪手。来夹旁边那个粉红色的吧。这个这样应该会夹到尾巴让它滚下来吧。诶、我好会夹哦。我想让它滚下来，就这样子稳稳的夹住了，所以我还有两次可以玩的。就夹旁边这个吧，用一样的方法。嘿，这里应该可以抓到屁股，然后让它滚下来。哦，差一点。刚才粉红色那个那么稳，是宝夹吗？这有点难啊，因为只能按一次就要停手了。这里，哇，这是斜的，一样夹里面一点好了。这样啊，好像太里面了，这样夹得到吗？来，拜托拜托拜托！哦，好稳哦，好稳。
Yeah. 300块夹两只。好了，结束吧。我只要两个娃娃了，可以换一把小刀吗？啊，原来是这个意思啊！我还以为是可以拿那个去换奖品，原来他只是把夹娃娃机里面的东西补货而已啊！啊，原来是更换娃娃的种类，那么好，跟店员说我要换娃娃种类，他就帮你换。好，我决定今天就先玩到这边，然后我上网找一下小刀去哪里拿，下次再来玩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あの親父超しつこくって、私マイって言います。あのもしよかったらすぐそこにいいお店があるんです。お礼に一杯おごらせてもらえませんか？美人の誘いは断らないことにしてるんだ。そんな美人だなんて。でもよかった。ここ私の行きつけの店なんです。お兄さんにも気に入ってもらえるといいですけど、私って酔うと男の人に甘えちゃうんですよね。だから気をつけるようにはしてるんですけど、お兄さんみたいな人とだったら安心して飲めちゃうかも。私男はやっぱり強くなきゃダメだと思うんです。その点お兄さんは凄みもあるしワイルドだし、なんか好きになっちゃいそう。お兄さんはマイのことどう思います？かわいいよ、食べちゃいたいくらいだ。本当ですか？やだ、恥ずかしい。けど嬉しい。这人设有点崩了。は今が食べ頃だから、お兄さんみたいな人に食べてほしいの。啊，我们就来试看看喝下去会怎么样吧。遠慮しないでね。前のおごり、乾杯しよう。二人の暑い夜に。我觉得这身上的钱都会不见呢。ああ、乾杯しよう。すごい、強いのね、お兄さん。きっとあっちの方も。那可也一定。私ね、お兄さん。ここんとこついてなくてさ。男運が悪いっていうか、でもそれも今日でおしまいかもね。不是吧？还第二杯啊？私今夜はいろいろ忘れたいな。だからもう少し付き合ってね。乾杯！哇，所以我要连喝三杯之类的吗？那女的根本一杯都没喝啊，那干杯碗就放下来了。あら、どうかした？お客さん、大丈夫ですか？钱要被收刮了。なあ、あんた大丈夫か？やられたな、あんた。あの女ぼったくりのキャッチだったんだよ。この町じゃよくあることさ。
勉強代だと思いなよ。欸，你们明明是一伙的，还讲这种话，装好人呢？天哪！欸，累计花费100万元是什么意思？所以我的钱少了10万块。